在灾区的工作，这是蛮奇怪的专业，这专业你们可以想象，晚上回家的时候，睡觉之前希望明天有灾难，哪有这种专业？那，今天谈就是这个我们这个十几年来的工作，一些感想请大家分享一下那这个渐渐流失的力量我觉得这叙述不太对那力量始终在，是一些我们这些专业者，或者是诸位，或者是掌握这些知识或者是话语权的人，让这些力量慢慢的消失掉，力量还是在的我们在灾区的工作。从921到汶川，甚至于大陆，还有到四川、西藏，特别提一下西藏的工作。虽然我们在那边只做了，我们去年做了一个小村子，但是因为它的条件很特殊，很能够反映我们的看法，所以我还是提一下我们要解决的事情，并不是灾难所带来的事情。就刚才我提到的，如果说我们是灾难建筑师，我们是绝对否认的。甚至于说，我们是属于人道主义的建筑师，这个也很难否认，但是还是要讲清楚。真正的支持我们做这些工作，还是我们的专业，还是面对这个所谓的70%人类的这个建房的这个领域里头，因为灾难所引起的要解决的问题，并不是灾难当时，而是过去的积累。所以重建是很困难的，在任何灾区重建，大家很多人想象都认为说，只是解决他们住的那，不是，甚至解决他们历史遗留下来的问题所以我们强调的还是我们是建筑的专业者，我们碰触的是这个那么大的领域，过去这个专业的人从来没有看到、没有碰触到的这个领域的工作这个领域有多大？我们随便举一个中国大陆的农村来看大家是非常吃惊或者非常震撼，就是中国大陆城市建设的那种数量跟速度。但是在农村里头，没有人静悄悄地盖了4倍的房子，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情，也没有人关心这件事情，更何况所有的专业者是不可能到这边来工作的。这农村是这个样子。如果我们讲那个环境的灾难，或者是二氧化碳排放。农民盖房是提供了巨大的贡献，对地球暖化。但是这个领域始终我们这专业者没有办法 touch 到的，从黑龙江一直到海南岛盖的都是这种房子，看起来很漂亮，而且农民花了一辈子的积累，就盖这种不堪使用的建筑，而且完全不环保，而且不合理，而且盖到负债累累为止。那这种房子呢？看起来好像是现代的材料，砖啊、混凝土，过去传统没有的。但是这种房子呢，完全不抗震，简单讲就是完全不抗震，其他的不用讲它完全没有抗震的能力我们在汶川的灾区可以看到这是很典型的，传统的房子呢，连屋瓦都没有掉几片，但是现代的房子全部垮掉。到底我们所谓的现代化想象是什么？这个完全是人的错误，可以避免的。这个就是我们一直谈的，我们要做的专业者应该要做的事情。农民是不是可以解决这些事情呢？可能500年后，可能1000年后可以，因为生活习惯改了，用的材料也改了，所有的东西都改变的过程当中，他用事物的方式去摸索一个正确的做法，那可能是好几辈子以后的事情所以那是不可能的。包括海地也是一样。包括第三世界开发中的国家，大部分的地区就是这样。所有的人类在追求一个现代化，但是那个现代化就是这样子。那这个跟我们专业领域无关专业的力量完全没办法进到这里。这个未来的挑战，那这不是我们今天报告的重点，但是这个始终都是贯穿我们所有的思维，我们作为当中所必须要面对的。面对这 sustainable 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所有的想法、观念、做法全部都要调整。很简单讲，那绝对是一个文明的重构，
更何况我们现在所做的任何事情。那我们这个专业者怎么面对这个课题呢？我这边提出来一个做法，就是你一定要结合刚才我们提到的那个神秘的力量，你才有办法做到的，不是一己之力或个人这个有办法做的，或者是我们所谓的强人的英雄 的观念能够解决的。那我们提出来就是所谓的开放的体系跟简化的构法。那什么叫做开放的体系？譬如说我们做的这个左手边的这个钢架，那在这个条件之下，这个开放的体系呢，所有的东西因地制宜的，或者说不同的材料你都可以用得上，甚至于它里面可以很容易的改变。也就是说，我们要专业者要做的事情并不是把房子盖好，简单讲你是提供一个平台，一个不可取代的最少的作为的一个平台，这叫做开放的体系。传统的工艺可以结合进来，它有很大的弹性。像比如我们在青川北边，四川北边的那个协助的重建，今年经济状况比较不好，我只注意了，以后慢慢逐年把它完成。但是我们现在的工业体系，包括我们八八水灾，我们看到的所有的做法，完全不是这个思维，完全不是思维。这个是因为我们现在房屋工业的体系，我们房屋建房的体系，它没有办法提供这种的功能，这是技术问题。另外一定要谈的就是简化的做法。我们是希望说，因为这些全部都是新的，就跟传统不一样啊，新的构造体系哦。那村民或者这个他们的灾民，他怎么把力量弄进来？这个大妈啦、欧巴桑啦、小朋友，他的力量也可以加入啊。所以我第一个我们要技术上必须克服的，就怎么样把它简化啊？包括我们的轻钢体系，轻钢体系是一个非常复杂的，我们讲比较高科技的一个盖房子方式。我们设法把它简化，你只要会锁螺丝，它就房子可以盖起来。我们讲这个协力互助，村民互助，你没有这种条件的话，你没有创造这个条件，这是不可能的啊。还有刚才谈到简化，我们再回想看看我们现在所面对的所有的工业产品，这个电脑，我想诸位所使用的功能大概不到1%，然后它周期又那么短，所以我们花了大部分的钱是制造垃圾，这个我想大家不会否认。但是包括房屋工业化的体系，有没有人来设计一套体系，我们灾民适得其分的他可以操作的工业化体系，房屋工业化体系没有。这就是我们一直想要做的事情，怎么样把东西简化，简化包括生产也是简化的。这个是在1999年地震以后，我们在那个少数民族的社区，大家知道的少数日月潭少数社区，我们带他建立的这个很简单的工厂，轻钢结构的工厂，你没有投资几千万上亿你是不可能玩的，不可能说是花个十几万二十万他就有办法做这方面生产。那这是我们的工作重点，如何让它变成简化社区可以操作的一个生产体系。这是八八水灾的，因为我们的处理的量比较大了一点，有一些很简单的冲床，这个工厂呢一年可以生产2000户的房子的量，那用那么简单的设备。旁边就是爱寮营区，也就是大那个好茶部落的那个安置区，他们可以到这边来参与这边的工作。那这个工厂的刚才提到的，它为什么那么有效率？诸位刚才可能没有看到，后面还是有菜园的，还有养鸡的，因为太有效率了，没有那么多房子好盖，所以你做一做你还得去种菜，你可以种菜可以养鸡，这个对我们现在做工厂管理的人是觉得是不可思议的，不可思议的，这个观念是要改。还什么叫做速度，什么叫做速率？我们这个东西是用手工，很简单的手工就可以盖的房子，可以组装的房子，每一个都慢慢的做，但问题是我1000户可以同时做，所以它的速度是奇快无比，没有任何工业化的生产，多厉害的机械都没有办法跟简单的手工具来做那么大的速度。所以这个是观念上的一个转变。量化始终是工业化当中最重要的因素，你没有量化的话，工业化是没有意义的。
工业化它如果没有办法处理量化了，这个工业化是没有意义的。好，这个是万科，全世界最大的那个开发公司，在大陆啊，他们研发了一个 PC 的体系 ，PC 就是 precase 的那个工作体系，他们那么大的工作量都无法支持这种的这个系统。好，所谓量化的概念跟简化是扣在一起的。好，我们不到500户的房屋的生产，我们就可以做到量化。所以我们的成本可以降到非常非常低。那至于降到多低，保留一点，这是商业秘密，因为我们还是有同行的，我们还注意人家的那个工作权。那我几个案例我很快的说明一下怎么样反映我们的这些的观念跟想法。少族社区是第一个我们在9月以后第一个做的这个社区，它主要的是不只是安置问题，它最重要的是文化的保存。房子都是这些欧巴桑做的，所以你们去那边看的是房子歪歪扭扭，那个大家可以谅解，但是他都不会抱怨，为什么？自己做的嘛，是吧？都是欧巴桑做的。最近正好是祭典时期，慈禧他们都会唱他们的那个传统的祭典的歌，那是台湾在这块土地上保持着最完整的声音。那这个音乐呢都几乎是没有流失的，有20几首，只有祭典的时候能够唱。那这个叫做多声部的音乐，就是你任何的音高你绝对找得到你的共鸣点，所以它是参与式的音乐的结果很简单，每一个人都可以参与，它不是听表演的，不是。那这种的音乐就是我们现在盖房子的一个基本的概念跟逻辑，我是不是可以建立一个基本的很简单的架构，所有的它有很大的弹性，你都可以在上面表演。西藏，在西藏盖房子，这是牧民定居房，是必须经过相当的考验，要抗震，要克服运输的问题，而且你怎么品管，这是传统的他们牧民的土房子，因为它的冻土层有大概1.8米那么深，季节性的冻土，所以你的房子它土会动的。土房子呢它会龟裂，但是没有问题，它会愈合，土是会愈合的，混凝土的不行，全部裂掉。还有一个问题，我们对因为那个冬天是非常冷的，大概到零下20几度，大家想到的那个断热的技术大家都没有问题，大家都可以说怎么样 insulation 怎么处理，但是不行，因为他们采暖是用这个牛粪炉子，牛粪炉子生得很快，一下子火就过了，所以它必须靠土把这个热量保存下来，然后再慢慢的释放。所以新盖的房子很容易感冒，你晚上不可能再来生火嘛，是吧？所以还是土。所以我们的做法是说，在原传统的那个土还是用土，我们只是给它一个轻钢构，你只要会拧螺丝你会做得起来，抗震的问题解决了，然后很保暖，另外就是它可以跟我们传统的木结构结合，传统的工艺又能够保存下来，最重要居民可以自己做。现在在西藏牧区一工跟台湾的工资差不多，你哪有那么大的经费去盖这个房子，这个还是最恰当的最适合的，就牧民自己做，这是做起来的房子。 还可以看了，八八水灾我们大概会做一带1000户左右，这个是基本的一个房子，大概30坪左右。那周边我们其实都安排了很多它可以延展的，因为每个人需求，其实我捐助的只是一个最基本的，那你要多一点可以啊，你可以自己做，它可以旁边加石板屋啊那些自己，这是现代状况，它可以弄。但是政府好像很讨厌我，因为鼓励违章。如果是观念的问题，这要说清楚好像还有点难，诸位有机会大家去跟政府讲一下，那这个也是这用大概只有20%的经费，这个部落他因为他不是灾民，他也不承认自己是灾民，没有办法，他们自己租了土地，然后用很少的钱完全看到自己的靠自己的想象力创造力跟劳动力去做的，这个力量就是我们要找的。全世界
束手无策的海地的重建，到现在为止还是一样，所有人住在帐篷里头，大家都觉得他们是弱者，我们要去帮助他。他是弱者吗？能够住在这种房子里头，他们的社会关系多紧密，绝对不是弱者。看一下他们怎么盖房子，对吧？用甩的哦，这无小夸功夫，跟他无的嘴哦，不可思议哈、哦！人家他多有 power， 他多有能力，对吧？他怎么会是弱者？另外一个看看。他是用这样灌浆这样甩上去的哈、哦。我们的专业者在设计他们房子，希望说，哎，只要吹口气，房子盖起来的这种观念去做，那是为我们设计，不是为他们设计。我们现在模拟一个案例哈、哦，就是那个蓝白的那个是帐篷区哈、哦，那旁边就是他们的要重建区。那我们其实只是提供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构架哈、哦，那还有网子。他们把那个建打碎以后，加一点水泥填到里面去，基本上就是这样。你只要提供这材料就可以了，其他的哦，其他的要靠自己啊。哦，他可以扩，他甚至也可以几户人一起协商以后看怎么处理。哦，做起来的房子可能会是这个样子，就是这种很严密的社会关系，任何人都没有办法帮他忙，因为他有土地的问题。只有自己协商，社区的力量自己协商才有办法做这个工作。如果这个东西没有想通，那个海地重建不可能啊！哎、哦，像台北市那么有活力的地方哈、哦，这是台北市的街景哈、哦。但是市长哈、哦，千万别去猜他哈、哦，这是表示台北市民的创造力跟活力的一种景象哈。哦好，很快哈、哦，这个汶川的地震，我们看一下羌族弟兄们他怎么样自己盖房子哈、哦。我们协助这个钢架还有设计哈、哦，那其他全部自己来，每一户没有一户是一样的，发挥他们的创造力，而且用很少的钱做的哦。我们看一下一个影片，在山上杨柳村的村委会，村支书杨长青正组织了村民选拔施工队成员。明天要在谢老师的团队指导下自己组装轻钢架子。来了来了，要紧哈轩，已经有五个人了，是什么意思？我也报一名嘛，我也报一名。我是福禄英亲杨叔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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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叔搞这个钢架组合，我们找这个培训人，找十个培训人。先报名吧，人多了我们再筛选。杨柳是我之前已经待了两个星期了，现在是第三个星期。那么我是和这里的村民一起做基础，然后现在和他们一起组架子。主要我是觉得这里的干部群众关系都挺融合，就是挺和谐的。羌族人就是天生挺乐观的，他就是喜欢开玩笑，喜欢快快乐乐的干活，他不喜欢绷着脸干活的，就是这样。因为我们这套工作方式，盖房子方式比较特别，只要我们第一栋我们带他做过以后，他完全可以掌握。像今天立这个架子就知道，前两架三架比较生疏啊，接下来就很快了、啊，掌握诀窍以后就很快了、啊，完全没有问题。
就好像今天上午我们看他们组第一个架子还很不顺利吧，可是现在组到第六个，大家已经是很自然而然的就形成了一个小团队，有一个团队协作。那个盖房子都是没有请外边的人，全部是自己村里面的，自己盖嘛。我们因为我们在农村也都待过很长时间了，所以对他们盖房子技术我们一直都不怀疑，只是到实际状况的时候让我们更吃惊的就是说，地震以后很多年轻人全部都在外面打工，全部都回到四川来，回到村子里参与重建，那他们的那种工作能力啊技术能力相对之下都超出想象。那你家住哪个？住在北京。住在北京。我也去过北京。是吗？对，北京打工嘛，也是在房地上干活。像今天看看我们这些工作人员，不管是他们上架子啊，哦，做任何动作都很专业啊。虽然是一开始有点生疏啦，但是几次以后就非常非常熟练了。因为整个中国的城市建设就是他们干出来的，都是农民工干出来的，所以你没有任何的理由怀疑说他们没有办法自己盖自己的房子。这就是我们要找回的力量，谢谢。